从前，有个女孩爱上了一个男子，于是她每天都向上天祈祷，希望能再见到他。终于，她的诚心抵达了上天。你想再见到那个男人吗？你要放弃你现在的一切，还要修炼1000年才能见他一面。你不后悔吗？直播间没有分享的，把直播间分享一下，谢谢各位。当月光洒在我的脸上，我想我就快变了模样。有一种叫做撕心裂肺的汤，喝了它有神奇的力量。闭上眼看见天堂，那是藏着你笑的地方。我躲开无数个利刃的枪，赶走坟墓爬出的忧伤。为了你，我变成狼人模样。为了你，染上了疯狂。为了你，穿上厚厚的伪装。为了你，换了心肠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意用几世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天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当我在踏过这条奈何桥之前，让我再吻一吻你的脸。太惨！再点点，再点点，你这玩意儿，把所有宝都没有加灯牌，把灯牌加一加。对，把灯牌加一加，灯牌加一加。稍等啊，稍等，别着急，别跑，稍等啊。闭上眼看见天堂，那是藏着你笑的地方。我躲开无数个利刃的枪，赶走坟墓爬出的忧伤。为了你，我变成狼人模样。为了你，染上了疯狂。为了你，穿上厚厚的伪装。为了你，换了心肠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意用几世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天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当我在踏过这条奈何桥之前，让我再吻一吻你的脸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几千年，愿意用几世换我们一世情缘，希望可以感动上